俗话说3分治病7分养，身体不舒服可以用药物治疗，但生活中一些非主流的窍门对于咳嗽症状也颇有奇效，让人不得不服。听说大蒜水就能治疗咳嗽，我们一起来探究下真假吧。大蒜偏方治咳嗽是否靠谱？大蒜水中主要物质是大蒜，而大蒜具有很强灭菌消炎的作用，尤其是消灭幽门螺杆菌。而中医认为大蒜辛热，能驱寒，可用于治疗风寒咳嗽，所以大蒜水治疗咳嗽是靠谱的。蒸煮大蒜水。